好天气真的好热哦，才出门一下下可能就已经汗如雨下了。更担心的是说会不会因为这样而中暑呢？尤其是现在在防疫期间，所以我们都还是必须要戴着口罩。不过现在医生就说，大家不用太过担心哦，因为在室内以及日常生活戴口罩并不会因此而增加你的中暑风险。但当然呢，还是有一些族群他们也特别的点名哦，说应该要留意的，像是呢65岁以上的长者以及男性都要留意自己的身体状况。另外是如果在大太阳下，最好是不要曝晒超过30分钟，而且要记得随时随地补充水分。另外是长辈的话，外出也避免让他们等太久，还有尽量是这个可以来外出开车，这样子也减少在太阳曝晒的机会。如果呢你发现到你的身体有一些状况，比方说像是心跳有加速或者是疲倦感增加的话，都要注意，这恐怕会是中暑的前兆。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